好，我们现场星光广场的所有爱好艺术的市民朋友，大家午安。我们就开始呢，先来为今天这个充满喜悦、充满热情啊、充满未来呢一个更好的一个户外景观的落成啊、从整个市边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以前的桥墩呢，已经做了一个很大很大的改变。非常的人性，非常的自然。那么我们乐团呢，在这边啊、也代表中心先跟所有的市民朋友来问候。一方面呢，我们先来暖场一下。那么待会呢，我们的长官莅临，我们就要来做一个隆重的整个景观落成的剪彩启用。我们先为大家准备了一首呢非常精彩、象征的热情、象征的在这个自然情绪里面是一种喜悦。我们带来这首音乐部一首百老汇很棒的爵士歌曲，来，我们来一点掌声，互相鼓励一下好吗？欢迎大家，谢谢。